台湾大学拍算要向教育部申请设国际正经学院，也毋过顶礼拜来的校务会议，有代表烦恼讲，会去影响到目前学校的资源哦。最后投票结果，这个国际正经学院的计划就先暂停。教育部长潘文忠今仔是表示讲，伊这创新条例设立学院，未去影响到占用到学校目前任何的资源。 47间国立大学校长坐规排，等待点名就台备询。立法院教文会审查113年度教育部甲所属单位的预算，国立大学无包括附属病院，大概预算球员是占上济，有202亿6000多万。我们特别加强了国际化这一块，还有在对弱势团的照顾。 大概为了扩大照顾弱势学生，提升国际化程度，要甲教育部申请设国际正经学院。 不过，伫校务会议的时，因为校务代表惊会抢到现有的学院资源，投票甲按下，等待以后才讨论。教育部长潘文忠讲，依照创新条例所设的学院，未去占用到任何资源。鼓励各大学能够衡量包含能够募集社会的相关的资源，那么来搭配国发会的国发基金，不会去动用到任何的教育跟学校的这样的资金。 创新条例预算未去动用到任何教育甲学校的资金，那学校要促进国际学生来台留伫台湾，每年的国教预算内底毛编7.4亿。不过有传出讲，香港官方禁止咱的大学以国立的名称去招生，潘文忠是直接表明未当接受。我们还要维持我们一定的国格哈。那如果有地方或有一些区域国家能够会用那种矮化我国的。 这种名称，我想这部分我们是不能接受。潘文忠嘛提醒学校去海外招生、收国际学生，拢爱维持国格。目前经过教育部甲陆委会评估，原本按算有50间学校会参加，即马是抬甲剩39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